得獎者如下：聖文家中英文幼稚園梁心柔。聖文家中英文幼稚園高朗哲。嘉諾撒聖心幼稚園藍卓儀。嘉諾撒聖心幼稚園莫簡玲。嘉諾撒聖心幼稚園姜欣睿。再次俾掌聲得獎嘅同學。請黃校長留步，繼續為我哋頒發 K1 及 K2 組嘅優異獎。得獎者如下：嘉諾撒聖心幼稚園冼韻儀。聖公會聖彼得堂幼稚園赤柱分校黃卓飛。聖公會幼稚園吳其嘉。聖公會幼稚園蓋浩森。愛群道浸信會呂國碧鳳幼稚園李希月。好，我哋一齊企好影張大合照先。同學仔望鏡頭。再次俾掌聲得獎嘅同學。請黃校長留步，繼續為我哋頒發 K1 及 K2 組嘅優異獎。得獎者有愛群道浸信會呂國碧鳳幼稚園羅卓斌。愛群道浸信會呂國碧鳳幼稚園黎希彤。愛群道浸信會呂國碧鳳幼稚園黃思亮。愛群道浸信會呂國碧鳳幼稚園程卓瑤。基督教宣道會海怡幼兒學校梁海橋。我哋又一齊影張大合照。再次俾掌聲得獎嘅同學仔。請黃校長留步，繼續為我哋頒發 K1 及 K2 組嘅優異獎。得獎者有天主教聖伯多祿幼稚園龍樂希。聖保羅堂幼稚園吳文信。北角聖彼得堂幼稚園黃永森。同學仔，我哋同兩位校長影張大合照。再次俾掌聲得獎嘅同學。多謝黃校長。